好了，讲吧。师傅，他是1964年出生的，属龙的。看身体，他走路一直不清不楚，然后时常晕倒。对了，属什么？再讲一遍。1964年属龙的，走路一直想跌倒。对。走路脚一直发抖，经常晕倒。年轻的时候杀过生，钓过鱼啊。他有没有啦？钓看见不啦？钓鱼有，钓鱼有。我告诉你，现在身上全是鱼啊！钓水哦，水哦。小的时候有钓过鱼。还有一个男的老伯伯在他身上。他的爸爸还在不在啦？他爸爸还有。没有了是不啦？还在，他爸爸还在。还在啊？一个中年男子，大概60岁左右，脸瘦瘦的，皮肤黑黑的，鼻子很高。他说他不记得了。不记得了。他妈妈。那晚上你要帮他念经了。算了，老妈妈不要给他看了，一看吓死了。好了，老妈妈给他念经吧，小房子。叫他念小房子呀。小房子要念几张，师傅？800张。功课要怎么做，师傅？他现在其实已经是像人家鬼在身上了，他经常脑子不清楚，晚上睡不着觉。听得懂吗？好了。就叫念小房子咯，念经咯。他不叫，师傅是他自己念，还是他母亲帮他念？妈妈也可以帮他念，自己最好自己念，因为他妈妈这种身体年纪这么大了，念出来的小房子都没有能力了。念观音菩萨，念观音菩萨。看见了吧？他说感恩观世音菩萨。你看看台长头上有没有观世音菩萨？看看，盯着看，头上有没有啊？有没有观音菩萨？给你一点借点力，看。有观音菩萨有。你好好的听观世音菩萨的话，好好念经，否则你这个你也超脱不了。可以。听得懂吗？你好好念经了，要忏悔啊。可以。哎，我的妈呀，真的，灵性在身上很厉害的。好好的改毛病，以后不许杀生了。听得懂吗？懂。师傅要放生多少条鱼？师傅？放生2000条，好吧？家里有佛台吗？叫他设个佛台啊。好了，喂，家里有佛台吗？有供观世音菩萨有。哎，不对呀，还供了其他的神。他说只是供观世音菩萨而已。不对，边上有神。观世音菩萨边上有没有小的？小的。土地公公也是什么？他有供一个小小的小佛像在。看见了不啦？你们现在看见台长的吗？我都看得到的，他自己都忘记了。现在看到了不啦？那怎么办呢，师傅？你叫他换我们的观世音菩萨挂上去，放在佛台上，保佑他。
他一直看到台长头上有菩萨，你看他眼睛都不动，你看见吧？你看见吧？拜拜呀！呵呵，你看他已经眼睛都不敢动了。师傅，他说小的时候经常抓田鸡。田鸡是吧？对。所以他的脚没有力啊。不是田鸡啊！你以为吃田鸡的脚就会跳啊？还没有力量呢。听得懂吗？这是杀生杀业，他主要现在有个男的在他身上。